说是264啊，着实让人头疼啊。帕金森综合症，今天他又来了，我再看咋回事。经过咱祖传设备的检测啊，我们看一眼2缸燃烧断火啊，我们看一眼实际值，2缸不干活啊，失火，次数47，我们看一眼燃烧高压，着火的状态是120多帕，我们熄火看一眼啊。 瞬间压力到底啊！瞬间压力到底，肯定就是喷油嘴控制不住了。很浓的汽油味啊，肯定就是喷油嘴控制不住了。咱们进一步检测一下喷油嘴。安全第一。看着2缸区老黑，他在这快活的滋滋冒油，全新的喷油嘴给他安排上。 给自己吃一些吃。删除故障代码。我们现在熄火，燃油压力也正常了。故障现象完美解决啊！经过对客户的沟通，刚刚在中石油啊加了打折扣的优惠的汽油啊，他以为他占了便宜，其实他已经吃了大亏。在这里着重提醒大家，奔驰的亚电陶瓷式喷油嘴相当的挑油啊，对汽油要求的品质必须要严格，不要以为占了小便宜，造成不必要的损失。修车让你别迷路，我是奔驰刘元富。